大家好，我是大雷，今天带大家看看野生的榛子。平时大家吃的都是买到的那种大榛子，像我身边这个就是属于野生的小榛子了。平时大家吃的大榛子都是由它，跟好像是美国的一个大榛子品种相结合，培育出来的那个大榛子。照一照。这地方最容易有蛇了，也还挺好的呢。它的大小你看吗？也就一个手盖这么大，咱们那个大你手指盖大呀。咱们的大榛子比它大多了。呀，哎，等会儿，你别动。周到，是吧？带了个神器还。它这么梗呢？哎，没有，这家伙有虫了。不是虫子，这是不点儿。你夹开，它不点的小秧好像是。虫的。不是虫子。你接着，你不敢使劲夹，哎呀妈，夹不动了，可能也是。这个可硬了。它发梗，有水分，你看软和，不脆。看到了吗？你掰开。不是那啥，不太好啊。这里面这个就是小秧，不大点儿，还没成熟啊。但这个就是个别的可能。这季节应该有水秧吃了呀。对。这个水崩身上就洗不掉。你看这个有点。这个行吗？哟，掉哪去了？没了。再摘两个。这个野生的就这样，这不是个保个，而且就算有，它也有虫子，大部分都有虫子。这也有虫子。对呀，它没打药啊。它都不脱壳，你看就这么夹吧。现在还有点不到时候。又一个小不点儿，没好呢。这就是它的秧。太小了，现在没好，没成熟呢。哎，我感觉也应该成熟了呀。对啊，马上，我也是感觉应该熟了，但到时候了。哎，这个大点儿，这回别再崩了，我使不使劲儿？哎，掉出来了。哎呀妈，这不容易啊！给你个小海崽子，可好吃了。你看看里面都是水儿，你看两瓣儿，纯野生的，尝一点，不够塞下缝的了。真嫩呐，甜滋滋儿。再找一找。看这个你看这个好了，看。哎呀妈呀，有一个熟的了。哎呀，真不容易。拿出来啊。这个秧大的。这个好。可好吃了。是吧？可水灵了。再等咱就吃不上了，因为刚好的时候，咱这道边就有人专门来扫荡一遍啊。以前是我没事来吃，这一整有人就把咱这路边全给扫荡了。你吃几个吃不完，你就是那个他全给踩了，人家踩回去了，全踩了，踩的多着呢还。对呀，所以说我就寻思，咱就现在就得赶这时候吃，你再吃晚了不行，吃不着了。上面再看看呢。行。这道边就有，下边也是。你看这颗大，但是没有多少好像。看到榛子了吗？有，你先下来。让谁弄走了吧？没有。哎呀，看到一个，那个，这个就挺大。除了看看有没有，有的话就多揪点回去吃。哎呀，这个行哎，你看。这个树大。你看这秧。哎呀，这不就成了吗？哈。碎了。这是咱刚才那棵树太小了。看这个。这个大。真香啊！纯野生的味道。这牙真好使。它这个好嗑。尽量别搁它嗑。
我这个也不错呀。它就是有层膜，好像就这么吃呗。可脆了哈。大山里的馈赠，又一个。哎，我发现了，咱就蹲这棵树下面吧。肯定还有，还得往上走。一个挺够劲儿。过瘾啊！走吧，我在这站着吃会儿。行，吃吧。